各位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乔乔。我今天要来介绍一样好东西给大家，就是台电风扇。现在夏天呢，最需要的就是一台电风扇了。这台电风扇呢，风力超强，它还有手电筒功能，看是不是超亮的啊？它不止还有手电筒功能，它还可以充手机，可以当行动电源使用哦，真的是一机多用。那我们现在就来看看它风力有多强呢？我们今天请来了一个 model， 就是我家的 Teddy。嗨，大家好。现在开第一风段给大家看。第一风段偏微风，所以它吹起来就是微微的风。然后换第二段风力，再按第二下。第二段风力就蛮强的，强风。第三段就是超强风咯。看它是不是很强啊？然后呢，按第4下，它就会跑出手电筒功能咯。最后一下就关掉，手电筒功能就关掉了。它还有附赠夹子哦，想夹哪里就夹哪里，是不是很方便啊？请大家到我的虾皮网站 Teddy Shop 购买哦，谢谢大家。